다들인데 그주만은 팔매게 그거다 순저이 니 순밤 아니 담아도 차리요래 다 도마들이야 아주 지 바람기니 melon parma 소나게게 질르르게 신예 긴든디 바자소 감세라 공감상에게 섬주쇼하다 안다나 신기지 저는 신우도 쇼베 텐덴 포모 안다나 신지 아주 필리핀的제가 상황로래야 어느 자시베게 섬주쇼하도시 다들인데 나는 못되네 조지 남다쇼도시브레 다디 나는 가장 조지리아다 조지 남다쇼고리아네 조지 된데 슝겐데 엔라라모 코스 제제 다든제게 갈쇼에 계시지 슝이브레 다라라모 코스아데 코디 20회제 되네 공부함 소디 전수회 이브레 다 20회리야 20회 된지 별로 유도하려야 제제 신부시라 해야 되는 게 근데지 나지당 라라모 그 고라니가 제제 신부시라 해야 되는 게 샤리요래 大家好，那刚刚这里冯老师提到说呢，今天是这个第3天的祈愿法会，最后一天的课程。那首先问候大家，那么接着讲解阿底峡尊者的传记。那么讲到了迎请阿底峡尊者的就是喇喇嘛叔侄。那喇喇嘛叔侄里面呢，那叔叔就是这位叶谢瑜，侄子就是蒋秋瑜。叶谢瑜叔叔主要有3个伟业，那这里再重新讲一下。那其中第一个呢，就是推进上路弘法。那么在从朗达玛灭佛之后的100多年当中呢，可以说经历了5代哦。然后佛教呢，就在这个藏地哦，就是可以说每况愈下，岌岌可危。那么尤其呢，是在叶谢瑜统治的这个阿里地区呢，可以说就是象雄地区哦。那这个地区呢，本来它就是这个本教这个信仰的一个发源地。所以呢，当地的人们原本主要的信仰呢，其实是当地的本来原本就是当地的原始宗教，也就是本教。所以佛教当时也日渐的衰微。而且在那个时候呢，藏地也出现了很多从佛教衍生出来的各种邪教，然后不如法的各种的情况可以说铺天盖地而来。而且当时从印度也来了很多这种邪门歪道的各种班智达，因为他们知道藏人他们崇拜印度来的大师，而且藏人们还会献上很多的金子，所以呢，这些印度来的班智达就打着这种邪门歪道的班智达，就打着密教的旗号，可以说肆无忌惮的无法无天。那个时候呢，喇嘛叶谢瑜还没有出家，那就是那时候是古格王朝的国王的松威嘛，他那时候就靠着自己从这个经论典籍上学到的一些内容，他也就觉得这些现象是非常不如法的，所以他就夜以继日的去治理规范，但是还是远远不够。于是他就决定要从印度这个迎请大师还有学者们进入藏地，然后
来弘扬这个正信的这个佛教。 대삼도 마세베 송의 릉이네야 아니 예시 빵네 러드숑 不仅如此，他呢想要更加的投入，更多时间投入在佛法上，佛法的弘扬上，所以他毅然决然的放弃了他的王位，他把他的王位江山就交给了自己的哥哥。那有一些文献说是交给了他的弟弟，然后他自己呢就这个落法为僧，然后那时候得到的法号就是叫也谢于，就是义系我这样。然后接着呢，他也在阿里呢就建立了这个托林寺。这所寺院托林寺是有史以来阿里地区可以说最早的一座寺院。所以如果各位以后有机会的话，去到阿里的话，也可以去朝圣，我觉得也是很好的。总之也是那时候就迎请了几位印度的班智达入藏传法。那么其中呢，就有一名是来自东印度的班智达，叫做达摩婆罗，和他随行的还有3位主要的弟子称为叫三波罗。那么他们4位就将这样的戒律传入了西藏，也就是将出家戒就传给了这个藏族，就恢复了藏地的僧团。那这一脉的这个戒律就叫做西律，西方传来的律，就是西边的这个律，西律。总的来说，就是朗达玛灭佛之后，卫藏的戒律传承就中断了。所以灭法的意思是指出家僧团就没有了，所以并不是说从此藏地就完全没有学佛的修行人了，不是这个意思。所以朗达玛灭法最主要呢，就是说卫藏戒律传承中断了。所以后弘期的开始它其实就是以卫藏地区的僧团和戒律恢复的时间恢复了，那个时候开始算起的。那这里有2个戒律，一个是东律跟西律这2脉。那么较早出现的这个戒传呢，叫做东律；稍晚出现的呢，就是西律这一脉。所以首先呢，是出现的是东律。那总之呢，这2脉戒传呢，就相传相续的传到了这个卫藏，然后就恢复了卫藏地区的僧团，就让藏传佛教重新得以恢复和弘扬，这就是后弘期的开始。另外还再加上，就是这2个戒传之外，再加上了第3个戒传，就是后来大概在13世纪，从克什米尔大师叫班钦释迦师利他传入西藏的叫班钦统律。这一脉的话，总共有3者，所以统称为西藏的3大戒传。所以基本上藏传佛教的戒律就这3个了。但是呢，目前来讲，这个西律目前是已经这个没有了。那么这里要解释一下，就是说西藏的这个比丘戒律传承主要还是以戒和尚的传承为依据，比较不看这个结摩师、教授师和其他受戒的传承是什么。比如萨迦班智达的比丘戒的戒和尚的是
是这个释迦师利，其他节摩师、教授师，他们主要是这个西律的这个传承哦。但是呢，依照这个戒律来说，比丘戒的传承呢，应该是从比丘僧得，而不是从某个人而得的，而不是从个人来算的。所以说，藏传佛教把这个戒和尚的传承作为传承依据的说法，这还是有待研究的。再来呢，也是于三个伟业的第二个是什么呢？就是迎请阿底峡尊者入藏。那首先呢，真正迎请入藏的其实是强丘于，就他的侄子哦。所以虽然也是于没有见过这个尊者，但是他是第一位开始迎请尊者入藏的计划，也都是由他所开始的。所以在藏传佛教的历史上，都会说是由也谢于他真的是历千辛万苦，舍弃性命啊。无论文献有的说他舍弃了性命，有的说没有，总之是他这样子历经了千辛万苦，迎请尊者入藏。可以说真的没有他，尊者是没有办法这个入藏的。那么在当时呢，也是于是怎么样安排邀请的呢？他首先呢，精心挑选了这个去过印度学习过的，而且在西藏有名气的一位义师，叫仁钦桑波，还有大概有5、6位这个很聪明的这个藏族少年，然后呢，安排他们呢去这个印度，那主要是克什米尔那一带去这个学习跟深造。무슬만 그 출루 챙게 대조량 아주 같이 시제 도 민다 여러 아딩문에 세비는 뜻하니 다다대요 땅 아주 벽이平常지 가서에 같이 출루 챙게 대조 같이 라고 하고 경선 가르서는 별로 당보 같이 출루 챙게 대조 출루 챙게 당보 별이 영에 걸려 고조 거시민 내도 거시민 레비 인사 교수 가능 인사 레비 아주 같이 인사 레비인데 아니 디네 송데 베베 고줄이야 같이 제지 민다샤버도 就是方现在是来解释说克什米尔这个词它藏文叫喀切哦，它其实是指一个地方的名字，但现在藏人习惯会称，就是信仰回教的人也叫做喀切，但其实它比较指的是来自于克什米尔的人，它并不是指有这样信仰的人，有这样的解释。总之呢，当时也是就选择了这样子的许多人呢，就派他们到克什米尔那一带去学习深造，主要是要培养他们成为义师。然后呢，主要是让他们学习之外，也从印度呢请回一些班智达来藏地弘法利生，最好也能够带回一些珍贵的经书，让藏人可以学习。但是呢，这些请来的班智达大多数呢也只是对于自己专攻的领域比较可以说熟知和通达，然后无论是在知识层面还是这种各方面水准都没有办法达到这个也是有它的一个标准，所以没有办法完成它的一个设想。同时呢，也是由于当时他也耳有所闻就是说在印度有那么一位班智达叫做阿底峡，
他非常的学识渊博，而且德高望重，所以当时呢，也谢瑜就非常的希望能够将阿底峡迎请入藏，所以他就把这个重责大任就交给了一位叫做迦尊珠僧格的义师。但是呢，非常可惜的是，这位义师呢，并没有成功的将这个尊者请到这个藏地。然后没过多久，这个也谢瑜因为年事已高，然后愿望呢还没有来得及实现，他也与世长辞了。然后在他临终之前呢，他也嘱咐他的侄子，就是强丘人呢，希望他再接再厉，能够完成就是他迎请这个尊者入藏的这个遗愿。所以呢，强丘人呢后来也特别派遣另外一位义师，叫做纳措义师哦，继续前往印度迎请尊者，就是想要实现他的叔叔生前的这个遗愿。所以这位纳措义师哦，他们后来也一行人，也可以说跋山涉水哦，最后也终于到达了阿底峡尊者在的这个寺院，叫做超戒寺。那很多人可能有去过，知道这个地方。那这一座寺院呢，是建于这个8世纪，这是8世纪波罗王朝时代的这样一座寺院。然后它是由当时的第4代的国王叫做达摩波罗所建立的，可以说是继那烂陀这个寺院之后印度最重要的一个佛教学院之一。而且比较特别的一点就是这里呢曾经是密教的学术中心。这座寺院曾经呢受到这个波罗王朝历代国王的一个护持，其中特别护持这些成绩优异的毕业生呢，可以得到国王授予班智达的学位。所以这里可以说人才辈出，有很多著名的学者和大师都来自超戒寺。譬如说有那洛巴，他也就是来自于超戒寺。另外还有香提巴，就是唯识宗的很重要的一位大师香提巴，或者叫保生极净等等。他们这2位就是著名的超戒寺的6位护门大学者的其中几位。主要就是因为超戒寺呢，它主要有总之它的有几个门吧，就是这个寺院有几个门，就几个方位，不同的方位，有来自不同方位的那些地区的这些外道会要来辩论嘛，所以你都要有守护那个方位的那些大师，就这个意思，护门的大学者。另外还有阿底峡尊者，还有后来的来到国西藏的一位叫释迦师利巴陀罗等等他们都来自于这里，来自于超戒寺。那后来呢，这座寺院呢是在1203年，这个穆斯林就摧毁了这个超戒寺。那刚刚有提到一位最早被也是派遣去迎请尊者的一位义师叫迦尊珠僧格，后来他也回到了超戒寺继续学习。那总之呢，纳措义师到了这里的时候，一行人也见到了他。那因为他有过去迎请过尊者的经验，所以他当时就提出建议，就跟纳措义师说：“你们一开始千万不要跟别人说
是来迎请尊者的，要假装你们是来学习的样子，然后等到机会成熟的时候，我再告诉你们要怎么做，怎么迎请尊者。所以呢，纳措医师他们一行人就一直留在超阶寺，这个假装在学习佛法，就过了差不多1年多，然后才终于有一个机会他们告诉这个阿底峡尊者，他们来到这里真正的目的。大的年薪学的着急了，会过，没现在蛤蟆问，过去过。而这个也是大概是偷偷的告诉这个尊者的。当然呢，那说了这位给那当了，吃啥的就学用的啥呢？哎，你着急搞的送到啥呢？那当时阿底峡尊者听到就说：“看来这个藏地国王藏王真的是一位大菩萨在世。如果是菩萨，他们一位菩萨说的话，我是不能够违背的。所以为了佛法的兴盛，尤其你们不远万里来到这里，所以这次我一定会想办法去一趟这个藏地，然后满足你们的祈愿。”而且前几堂课也有谈到过，这个阿底峡尊者他从小都会向这个度母祈请，只要他有疑惑、有困难时候，都会祈请度母嘛。所以他也特别为了这件事情要去西藏的这件事情他也特别去祈请他的本尊度母。然后度母告诉他什么呢？度母就跟他说：“你这一次进藏利益会非常的大，特别呢，你是会利益到呢一位在家居士。那这位居士是谁呢？就是仲敦巴。那这咱们都嘛是呗，很多人那样着急给他拍了拍啊，别开心不自己拿起来。那不仅如此，那因为尊者呢，阿底峡尊者他特别重视这件事他还特别为了这样子，他去了菩提伽金刚座，就想要说做广大的供养，还有祈请。所以他去之前呢，就有一位叫做加那施利米扎的一位住持，就供养了他一把这个贝壳。아주 신주가래야 부티스 잡로래야 중부 다제 조래 제가 중부 바와칸 就供养他一把这个贝壳，就跟他说呢，你到了那个金刚座之后就给有一个名字叫做惹巴色夏惹巴这样子的一个老妇人。就到了那边之后呢，他就真的遇到了这样一个老妇人。结果一遇到的时候，老妇人就主动对他说：“哎，把要给我的那个贝壳给我。”那尊者什么话都还没说，老妇人就先跟他说了。所以当下那个尊者就知道，这个老妇人、老婆婆不是一般人，应该是个空行母的化身。所以呢，他就以这种心意的顶礼所以他大概并不是真的身体有拜下去，就是可以说带着恭敬的心吧，以意来顶礼。然后就问他说：“如果呢，我到藏地去，会带来利益吗？”这个老妇人呢的回答呢，就跟之前尊者祈请度母的回答是一样的，是会有帮助的，就跟度母的回答是一模一样的。接着呢，尊者又问他：“
阿底峡问他：那我的身体性命会不会有什么障碍呢？我在想，他会问这样的问题也是有道理的，因为他那时候已经50多岁了。然后再来，西藏的确是高原嘛，而且又是这个偏远地区，所以他也的确会有些担心吧，所以他会问这样的问题。那这个老妇人就跟他说，去到藏地的话，你是会减寿的。那阿底峡尊者听完就说：会减多少呢？那老妇人说：如果你不去的话，可以活到这个92岁；去的话，你就只能活到73岁。这个意思就是说，你因为去了这个西藏，你就会这个减寿20多岁，少活20年。但尊者听完，心中就想：如果去了那边对他们有帮助、有利的话，就算少活20年，他也不担心，也没有关系。所以，总之，他就下定决心哦，要去这个西藏，要去这个藏地。但是呢，尊者自己也知道，如果呢，让当时国王啊，还有寺院的执事他们知道实情，他们是肯定不会批准的。所以他就想了一个计策，这个计策是什么呢？就是说他要去这个朝圣，然后总之他就这个不紧不慢的，就是一路走走停停，这样子去朝圣。所以最后就走到了哪里呢？就到了尼泊尔。那当时超戒寺有一位这个执事僧人其实从一开始他就觉得，这事有这个蹊跷，他就觉得不放心。所以呢，他就一路呢就随行啊，就跟着他们，就到了尼泊尔。然后结果真的终于发现原来这个尊者他们就是打算要去这个藏地的，所以这个执事僧人就跟纳措义师说：“你们根本就不是来超戒寺学习，你们根本是来偷人的。”不过呢，话说回来，我们也不是说非要留住这个尊者，不让他走，只是说他如果要是离开了，可能这个印度的佛教就会衰败了。所以不管怎么样，最后呢，这位印度的超戒寺的执事僧人还有和这个纳措义师就达成了协议，就是阿底峡尊者只能在藏地待3年，3年之后他就必须要回到印度，而且纳措义师也就在这个僧人面前发了这个毒誓，然后呢，他们一行人才离开。其实这里我们可以想一下，这个为什么就是他们不让尊者入藏呢？实际上，这个纳措义师他们远到印度去迎请尊者的时候，我们要知道，那时候阿底峡尊者他已经是这个年事已高了，可以说就是已经年过半百了，而且
它可以说是当时印度一种就是现在话来说是国宝级的这样的一种班智达了。所以是一个举足轻重的这样的一个学者和上师，所以呢，是他担任了超界寺啊、飞行寺啊，这个各个寺院的这个住持，而且他也身兼数职，所以身上呢，据说他总是带着这个各个大寺院的这个大门的钥匙。据说有18个寺院的钥匙呢，都在他的手里，就是挂在他的腰间这样子。大概是因为他太出名了，太德高望重了，所以每个寺院都希望能够请他能够当一个职位吧，所以都把钥匙给他。所以其实印度人真的非常不愿意让阿底峡尊者去到藏地。再一个原因是，这个印度人觉得这个藏地实在是太偏远了，那个穷乡僻壤的地方。再来呢，当时这个印度的佛教其实是开始可以说这个开始式微的时候了。而且那个时候，印度的佛教主要兴盛的是这个无上密，所以当时呢，印度教也借这个机会来这个同化这个佛教，所以就出现了很多很多混乱，然后不辨是非的一些情况，甚至那个时候还有一位这个佛教的班智达还说信仰印度教和信仰佛教没什么矛盾的，两种可以一起修，没问题的。就是甚至阿底峡尊者那时候也说，现在印度就当时那个印度能够明辨佛教和外道的人，可能只有3、4位了，可能只有香提巴等3、4位了。然后阿底峡尊者他其实就是其中一位。所以当时的印度情况，佛教情况是很混乱的，就是因为当时主要兴盛了无上密，印度教也是趁这个机会想同化佛教，很多混乱。在这样一个情况之下，所以就印度佛教来讲，就很希望这样一位智者尊者能够留下来。所以对于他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举例来说，在超界寺右边画上的是龙树的画像，在左边呢还画上了阿底峡尊者的画像，据说，所以代表是如此同等的重视的。同时在超界寺里面，在墙上会画上历代的班智达，再一边是画上历代的成就者。那阿底峡呢，他很特别，他两边都有画他，就也把他算在班智达，也把他算在成就者里面。另外呢，再加上尊者还有一个特点，就是他的性格是很调柔的，他待人非常的温和，而且宽厚大度，所以而且他对于当时佛教各个部派都融会贯通，所以所有的教派，每一个部派的僧众，每一个部派的这些大师们，都特别的这个尊敬爱戴他。所以就像拿错义师在80赞文中就有这么一段文字就这样形容：
就是在飞行寺有在超界寺当中，还有在这个飞行寺当中，어딘다 부리 러중자 자가르 这一段文字就说，在这些寺院都有几百位的、上百位的僧众，其中这几座寺院当中都有4部的这个僧众，他其实是大众部的嘛，尊者。但是呢，尊者在里面的在当中的时候，他并不会觉得自己才是最特殊的，而受到了所有部派的人的爱戴。而当时这寺院是在摩羯陀国，所以芒嘎达语就摩羯陀国里面所有的人，还有18部派的人都把他当成这个上师，然后只要他说什么，大家都言听计从，大的意是这样子。而且尽管当时印度的这个中观啊、唯识两派是争吵着，各种辩论不断，但是呢，他对于其中2方面的这些法理都非常的通透了解，所以他能够非常好的融合在一起，所以而且身体力行的把身见派还有广行派，就是中观唯识结合一起学习和修持。所以总之，这个阿提夏尊者一行人呢，就在尼泊尔停留大概1年多的时间。那很遗憾的是呢，这个尊珠森格义师呢，在途中就圆寂了。那当时阿提夏尊者就说：“哦，这个义师这个去世了，就等于我的舌头没有了。”那他就说去了藏地也没什么意义了。当时纳措义师就说：“请您别这么说啊，在藏地还有著名的仁谦桑波啊，还有这些很多义师的，而且一些比较简单的对话，我也可以翻译的。所以尊者啊，请你一定要前往这个西藏的。”所以总之呢，尊者最后在西元公元1040年，也就是他59岁的时候，他就到达了这个藏地的阿里地区。那接着，那到了阿里地区的时候，他们是怎么样盛大迎接的呢？我简单讲一下。那当时就是强处维呢，他来迎接的。那他那时候已经出家了。他那时候应该是已经出家了。总之呢，他已经在当地恭候多时，就早就做好了这个迎请的这个准备。所以，当阿底夏尊者一行人这个抵达这个托林寺附近，这托林寺还记得之前说过，就是也是于建立的。所以最先呢，这一行人看到的是什么？就是一列非常盛大的迎请的这个队伍，就是仪仗队伍。据说呢，就有300个这个穿着白色衣服的人呢，骑在这个白色的马上，而且持有这个伞盖啊、床幡，非常的盛大的仪式阵仗。而且呢，强处维就想说，那一定要用最热烈、最盛大的仪式来迎请这个尊者。所以呢，他就
他觉得说一定要有一个特别响亮的乐器作为引琴的工具，所以他就发明了一种乐器。那就像寺院里面大家都知道的乐器，就是叫做董谦、绕东或董妈，其实就是我们有点像长号，这是一个号角非常长哦，拖到地的那种长号。据说这种样乐器就是当时发明的。所以呢，所以当时呢就吹奏了这样子的这个乐器。据说呢，吹奏它声音非常的响亮。据说呢，第一次吹奏的时候，那个乐器，如果你会吹的话，它的声音真的非常的响亮。所以据说当时第一次吹奏的时候呢，这个所有的野生动物都吓坏了，都惊呆了。他们当时人牵着的那个马也都吓跑了。所以从这个画面你可以看得出来，当时藏人们的那种傻劲哦，竟然想得出这样子的点子，声音这么震天、撼天震地的声响，可能真的是把这个新来乍到的这个阿底峡尊者应该吓坏了吧？不知道他到底是很开心呢，还是很惊吓？我猜他应该是惊吓吧。所以尊者就被迎请到了托林寺，然后讲求员呢，就跟他报告了整个西藏佛教的很多的情况，从最开始藏王怎么样弘扬佛法，然后之后朗达玛又怎么样毁灭了佛法，还有他的叔叔，他的这个怎么样弘扬为了佛法舍弃性命等等，最后，然后还有就是还有藏地很多人这些可以说怎么毁坏糟蹋佛法，就是误解佛法，然后这个糟蹋佛法。总之呢，最后呢，他就哭着这个恳请尊者在藏地这个广转法轮。他就说对尊者说，您在藏地可能不用讲太高深的不可思议的那些法门。人们呢，可能更需要的是有关因果业力的教言。就为什么他会当时说这番话？因为可以知道，当时西藏已经太多那些可以说借着打着密教的旗号说太多那些奇怪的话的嘛，已经说太多了。所以结果没想到尊者听他这么一说之后，其实非常的高兴。他就说其实因果它就是最深奥的法。其实尊者也就接着说，就算一个人亲见到了本尊，也比不上他对因果业力升起了全然的信心。所以这才是最殊胜最好的事。接着尊者说，从前在印度有一个人，他修持了研摩底的瑜伽士，他亲眼见到了本尊，但是后来他竟然私吞了一些就是僧众共用的财物。最后呢，因为这样的果报，他就投身到恶鬼，而长的样子是什么呢？就是像这个研摩底，就他修的这个本尊的这个研摩底的这样的一个恶鬼。所以尊者就说了很多很多类似这样的因果的故事。所以于是之后尊者就
答应了蒋秋鱼的要求哦，从此就在当地开始，藏地就讲说很多业力因果的教法，所以甚至呢，当时人们都称他尊者叫做因果师所以仅仅是这样一个名号，就已经是在弘扬佛教了。尊者，因为尊者觉得说，认识因果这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当时呢，在托林寺呢，那位义师叫仁谦桑波，他也在。刚开始他应该并没有特别跟这个阿底沙尊者学习，但后来他越来越了解尊者是如此殊胜的一位上师，所以他就依止尊者了。而且他还鼓励周遭的很多人说：“你们赶快跟他请法呀，因为尊者他只剩下1年的时间留在藏地了，把握时间啊，学习。”同时那时候蒋秋娥呢，他也那时候供养了很多黄金跟尊者，然后就说藏地啊，还是很多人误解佛法，有这样的人，还有很多人他因为没有依止过善知识，所以他们就这个信口开河的这个乱说佛法，然后互相争吵，然后杜撰出各种的理论，然后아니 텐드비게다 지 별래야 지 최 로바당 상아 로바라 성망버시 为呢消除各种这些邪知邪见哦，所以希望尊者能够这个开示，而且接着还提出了7个问题，也就是有关共同称的2个问题，还有这个显称的般若称的2个问题，还有密称的3个问题，请示尊者。然后说完这7个问题之后，又向尊者说：“请按照您的修行经验，把大乘所有的法义非常完整的精炼归纳起来，写成一部著作。然后还说，也请您给予我佛智论师撰写的这个密集金刚的灌顶口诀，然后以及撰写这个一部相关的成就法等等。”那尊者一开始听完之后，他就说：“那首先呢，西藏呢已经有这个龙树论师撰写的《中观宝曼集》，那大乘所有的法义归纳起来的内容，没有比这个部更好的了。再来，你说密集金刚的这样一个口诀，已经有一部叫做遍善的这样一部仪轨了，所以这他都不用了。所以最后，他就主要是回应这个长久儿的祈请呢。最后他就是著作了什么呢？就是很出名的叫做《菩提道灯论》。那灯论呢，相信大家都知道是非常著名的一部著作，总共有67个颂文。在宗喀巴大师撰写的《菩提道次第广论》中呢，他提到了说，灯论之所以重要有3个原因。第一个是它是显密均摄，就说它里面包含了所有显密的要点。再来第2个它重要的原因是这部论呢是以调伏自心为要点，所以对于一个想要实修的人来说，是很容易修持的一部这个经典。第3个原因是，它是结合了这个中观唯识，或者说深见派、广行派这样一部经典。因此，相比于其他论点呢，这部论点呢可以说是最与众不同的。录现在的开发都怕吧，但是他这个什么的一个录出来哇，
자세주기 로 차려와 대술래 개발도 봐봐 니게 로 니가로 다시 숨지게 돈에 예배 인주스타네 아니 개발도 봐봐 인스 아니 슝디게 당와게 채와라야 땜바 탐지 게면도 또 받아 수럽 탐지 담바 同 채와 时呢，他也提到说，这部论点呢，它是如此与众不同，还有原因有4个。第一个是通达一切圣教，无为殊胜；同时，第二个是一切圣言现为教授殊胜；再来易于获得圣者密意殊胜，还有极大罪行自去损灭殊胜等等。总之呢，由于尊者撰写了这个灯论，所以藏地的各种邪知邪见自然都消失了。你甚至不用刻意再去跟他们辩论，或者是强烈的去指责别人，自然那些邪知邪见就消失不见了。因为灯论的这个出现啊，所以对于西藏佛教的恢复是非常重要的，影响深远的。但是，就算有了这部论点，如果少了一个人的出现，或者少了一个人的弘扬，也是没有办法的。那个人就是种顿巴大师，他是非常重要的一位。如果没有他的出现，没有他的弘扬，那这部论点就会像是莲花戒论师的修次3分那部著作那样著作成为辩经学院的辩论的一部论点而已了。因为后来像莲花戒论师的修次3分，他后来就只是辩经学院辩论的一个主题了。但其实呢，莲花戒论师的修次3分，它应该是你要实修的一部论点，它不是辩经用的一个东西。所以还好，灯论没有变成这样一部辩论用的典籍。为什么没有？就是因为有中顿巴大师。因为中顿巴大师他用身体力行实践这部论点，才让这部论点能够如此的弘扬传扬下来，这都是因为他的恩德。所以呢，有一次呢，有人就问这个中顿巴说：“请问呢，菩提道灯论有没有这个注释啊？”这个中顿巴回答的很好，他就说：“我呢，他觉得不需要什么这种文字的这书本的这个注解。他说我呢是亲耳听到这个法的弟子，所以要说这个注释就是我本人了。换句话说，他要说就是说，看我的一言一行，我就是活生生的菩提道灯论的这个注解注释。”因为他就是真的在身体力行跟实践这部论著的这样的一个人，所以这就是有关灯论的简单的一个介绍但前面我们有提到说有关7个问题那么总之有一部这个尊者的传记中是有提到说。当时是由抢去尔提到了7个问题，然后尊者才写了灯论。但是呢，在这部尊者就是觉有节传记尊者传记当中，却没有很清楚记载是哪7个问题。后来尊者到了这个卫藏地区之后，库敦还有木雷贝西绕。他们等人他们就问了等等5个问题，其中比如说第一个问题是只有方便或者只有智慧能不能够成佛？总之有5个问题当时尊者回答说什么呢？你们的问题不算什么，因为抢去尔当时呢已经问过我更多的问题了，所有这些问题我都已经在灯论里面就回答过了，都写在这个灯论里面了。换句话说，当时呢，在卫藏地区库敦里面的5个问题，有3个属于密乘的，2个属于这个般若乘的显乘的，但是因为他们只提到5个问题嘛，所以2个还有共同乘的问题并不清楚的。另外呢，还有一个第4世
班禅洛桑却间的叫灯论注释，我在这里面有找到7个问题。那这本注释当中呢，主要引据了据说是纳措义士写的一部注释，这里面呢就很清楚的就写下了这7个问题是哪7个。另外呢，我还在过去噶当祖师写下的一些灯论的一些注释，里面也有提到有问过就是灯论有关的5个或6个问题。不仅如此，还有甚至里面还提到这5个问题是对应到的是灯论里面的哪几个祭文的回答，就是灯论里面的哪几个祭颂是在回应哪一个问题，就是那几部注解里面很清楚有这样的连结。但是呢，我发现现在呢，在做灯论教学的时候，比较少人是透过这问答的这个方式架构下去教学。但是在洛桑却间的灯论注释，它里面有提到一句话，就是说，在灯论的教学，应该是透过这个问答的方式去教学，那么才能够更透彻了解这部论。就是第40班禅洛桑却间有这样提到。另外，到底灯论有没有自注，还有一些其他的相关的主题，这次时间关系就没有办法再多说了，希望日后有机会再跟各位讲。那么总之，这次祈愿法会噶举祈愿特别法会那么的课程呢，大概就讲到这里。